好的好的，包我身上。嗯嗯，楼总找你。楼总，楼总在这找事我先上去了，有空接着聊。对哎呀，哎，你这大衣也挺好看的，给我来个链接呗。一定一定，是不是？拜托拜托，等一下我出来就发给你。太好了，有空请你吃饭啊。客气客气，你看人家这辈子就是这么好，就是啊，说这么多，啊，他们今天怎么这么热情啊？ 啊、看到没？门都不用敲。了好羡慕啊，今天、啊。刘、哎哎哎、总喝咖啡呢，我说您靠喝咖啡提神，对身体搞一点好处都没有啊！您这刚回来也不休息一下。 您就是爱岗敬业的典范呐！你身为乙方代表，进门不敲门，像话吗？我敲了，您没听见？您肯定是太专注，没有听到。像您这种专注精神，值得我们每一个员工学习。我一定牢牢的记在心里。嗯嗯，有什么事儿直说。好，这是一口酥，我早上特意为您买的，您尝尝吧，现在还热腾腾的呢。 你怎么知道我今天回来、啊？你今天不回来，我就明天买；明天不回来，我就后天买。总之，您哪天回来，您都能吃上一口热腾腾的一口酥。放这儿。嗯，好，楼总，这个是我们八二的打款合同，您看一下。合同归财务部管，打款的流程需要我再教你吗？不用不用。那我就先退下了。 这是一口酥，我早上特意为您买的，您尝尝吧，现在还热腾腾的呢。小心烫。 就这个张总啊，想到一个什么成人不可貌相。都是条件。你记得自己进去之后。天老是那种，谁想画，你真是带着画。老总，老总，哎呀，上次真的麻烦您了，因为我的个人私事耽误了您那么长时间。没关系，应该的。私事。不不不，捉奸的时候要不是有您在，我和恩恩肯定对付不了那个渣男。 为了表达我的感谢，我给您准备了礼物，安安到时候让恩恩给您送去。嗯，不用麻烦了。你提到恩恩，刚刚我看她进去了。对，要不您和您的两位朋友也参与一下，这样你可以直接进去找她。啊，不必了，这种新手村，你是否不适合我。不不不不，我们这个里面可是高手云集，卧虎藏龙。我看了一下，有不少像娄总这样的人才。这问题的关键是。 有美女吗、啊？美女帅哥多的是，先到先得。帅哥？嗯。嗯、啊？帅哥？ 加油！我觉得现在找自己的另一半不一定非要看是不是最漂亮的，一定是要合适自己，的。吧、啊？对啊包括年龄啊。把你的扑克脸收一收啊，给这些可爱的女孩儿一着温暖我<说>笑的笑容。如果一会儿不好玩，我就走了啊。这还能过？这不一溜帅哥，你看戴帽子那个。 欢迎大家来到邂逅真爱交友会，大家请自行挑选位置，男生女生分别坐在桌子的两侧，大家快坐吧。现在开始进行我们的第一阶段追寻，这个阶段呢规定女士坐在原地，男士呢每隔十分钟换一次位置。那大家开始你们的认识之旅吧。对了，缘分这个东西啊是需要大家争取的。 如果你们找到了喜欢的他，请一定要将手中的玫瑰花递给他。那就开始吧，加油！你好你好，你好你好，你好这花挺香啊，随便、哦、聊聊吧。好聊聊，自我介绍一下好你好你好，啊、哦、你好，啊,啊家庭状况。美女你好，我叫张开，小姐贵姓？董<懂>，董小姐好，不知道你懂不懂收藏啊？你看。 这是我朋友特意从阿拉善带过来的糖心玛瑙，这种啊是最珍贵的地表料，平时、啊、最忌讳沾水。厉害厉害，你也喜欢看电影？啊？我平时比较喜欢漫威。嗯、先生您好，先生，嗯，我叫林娜，请问怎么称呼您啊？我姓楼。嗯、楼先生，楼先生，哎。 啊，你好帅呀、啊！不知道您是做什么工作的呀？打工的而已、嗯。大妹子，你要是想买串，待会儿咱俩加个微信啊。好，好的，哥哥。渣男、嗯。嗯。你怎么在这儿？ 我来这儿当托，给艾米撑场子。嗯、小老总，你来相亲的呀？相什么亲、啊？我也刚好路过，被你朋友拉进来了。啊，不好意思啊，那我去跟他说没关系啊，平时都是你帮我们，我作为甲方偶尔帮,帮一次乙方也没什么。哼，我信你个鬼呀、啊！那真是辛苦小老总了。那咱们。 就聊十分钟，完成指标就行、嗯。好。嗯。这我第一次知道，相亲这行还要穿专门的托儿。别让别人听到了，不好。真小姐好，这个橄榄核不知道您有没有研究？ 一个南红，哦、一个北红，还有一个海泰。它都是不一样，各自有各自的名家。哇，又是这一串。美女，我这条件已经不错了，你这样挑来挑去的，最后只会变成大龄剩女，到时候想要孩子都来不及。不是你以为女人结婚就是为了给你生孩子，替你照顾父母是吗？他们辞职了，在家做全职太太，吃穿用度都得问你要钱，看你眼色。 熬成黄脸婆了，还得被你嫌弃是吧？离婚了，房子也是你的婚前财产，装修、车子消耗了几年，还得折钱分你一半，凭什么呀？就为了你这种自以为是的丈夫是吗？你你什么你啊？我告诉你，老娘年薪七位数，五星级酒店就是我家。我交过的男人不计其数，但是能让我为他生孩子的，现在还没出生。那你慢慢找吧。么？ 真牛！哦哦，小姐你好，请问你贵姓啊？没空。线上平台准备差不多了，你们特效广告进展怎么样？非常顺利。那那个打款合同走了吗？小楼总，我跟你说，今天是我做乙方以来最爽的一天，还差那么一点点就走完了。嗯，都是因为楼总您管理有方。 能够在公司畅通无阻的客服，也是头一个嗯嗯。那也是仰仗楼总您呀，咱公司的人呀，那都是心往一块想，劲儿往一处使，都是为了项目更好的发展，所以才一路给我开绿灯。而且，我有一种预感，我觉得，不是我觉得，是肯定，这个牡丹公司会在您的带领下，分分钟超越那个三角。嗯，行，那超过三角就靠你了。 恭喜二十七号男嘉宾，好了，好了，好了。来，邀请你心动的女嘉宾一起上台吧。嗯，就她吧。恭喜这位女嘉宾。来，女嘉宾一起上台。缘分这个东西啊，就是妙不可言。有请这位女嘉宾一起跟男嘉宾上台制作具有意义的手模。来，这边请。愿意吗？ 愿意，愿意。大家掌声欢迎两位一起牵手制作手模。拜托了。合作愉快。合作愉快。那祝二位在爱情的道路上合作愉快。 这是我的名片，三角集团 COO 苏琪。幸会幸会。幸会我这次来呢，主要是为了试吃会的预会产品名单。这个是我们公司的王牌产品，希望各位可以仔细考虑一下。哎呀，苏总，您看看您太客气了、嗯。其实您不用专程跑一趟，您这个产品啊，我们早就用心研究过了。嗯 以我们新啊，这试吃会的产品我们自己会准备的，谢谢您、啊。啊啊对，嗯啊，其实吧，我很乐意给各位提供几台最新款的电脑，升级一下贵公司的硬件设备。 或许我还可以给各位提供一些在各个平台通用的现金券。当然了，我最渴望的还是能跟各位有商业上的合作。那苏总，其实这个……您的好意我们心领了，您请回吧。嗯，太好看了，这玫瑰到底是谁送的？漂亮，怎么啦？哎，哇，谁送？嗯嗯啊、哎，哎啊、好大的一束 rose。 大清早就给你送过来了。我，对,对，祝你好心情。你走了走了，告辞了。也不留个名儿、啊。谁呀？嗯？喂，你好，找谁？啊，董小姐，你好，啊、我是三角集团的苏启。 什么集团？三角集团。三角集团谁啊？苏启<琪>。苏？苏启？真的？是我您找我有什么事儿吗？我派人把花送到了牡丹公司，就是想给你一个惊喜。啊，是这样的，苏总，我我这个人有鼻炎，对这些花草的碰不了。您送我花到底干嘛呢董小姐是个爽快人，所以我想约董小姐的时间，一起吃个饭，聊聊天 哎呦，实在不好意思，我最近工作特别忙，真的没有那个时间。董小姐，你三番五次拒绝我，是不是因为当年的事儿啊？当然不是，您您想多了。对不起，我真诚的向你表达歉意，就让当年的事儿过去吧。如果你需要什么帮助的话，都可以告诉我，我会尽力帮忙。您的好意我心领了，等到呃咱们天时地利,利人和的时候，我一定去赴约。我我还有事，先不跟您聊了啊，拜拜。懂。 不信你公公呀、啊嗯？嗯嗯嗯。楼总好。花不错呀。看来跟苏总的关系也不错。我跟苏总第一次联系，您看我连他电话号码都没有看看。相信了吧？您才是我的假中之假。假中之假呀？嗯。那你来给我解释解释，这备注为什么是铁王八？ 过来。我说这儿环境真好啊。嗯，还喜欢吗？喜欢。不是，小老总，你这请我吃饭是有什么事儿吗？没什么事儿啊。 你们八二作为我们牡丹长期的合作伙伴，一直以来尽心尽力、任劳任怨。啊，我作为甲方，难道不能请你吃个饭吗？能，不是这突然请我到这种地儿吃饭，我我有点不适应。您有什么话就直说吧。那董总既然这么直率，时时会准备怎么样？哼，就知道这个铁王八没好事儿。 我们现在正在做方案，然后再挑选合适的这个地点。嗯，楼总有什么高见吗？没什么，你要是有什么需要帮忙的，尽管提出来，我亲自帮忙。楼总，我说你真是太好了，你说你那么忙还要帮助我们，我真是太感动了。嗯，但你也放心，这点小事儿呢，我们八是可以做好的，就不劳您费心了。 你以为我想从你这里得到什么好处啊？难道不是吗？那你觉得我想得到什么好处？你不就是想让我在试吃会上放放水，帮你们拿下无人便利店的独家酱料合作？那你会吗？当然不会。你把我当成什么人了？ 我董董恩岂是那么容易被收买的人？不容易被收买，我就放心了。啊？我相信你。哦，老总不是想收买我，而是怕我被别人收买。人性呢、啊、有些时候很容易动摇的，尤其是遇到那些不择手段的人。 小楼总，我董董恩是什么样的人，你还不了解吗？况且，我对咱们牡丹公司的酱料是非常有信心的。嗯，要吃吧。 挺有眼光的，怎么手这么笨？都没吃过。来，吃这个。谢谢小老总。哇！咚！啊啊啊！啊啊干嘛呢？你看到这个不会想到那个特效吗？咚咚咚咚！别玩了，我吃饭啊！ 这肉也太壮了吧，真好吃。嗯，真的是，七分价钱一分货。我长这么大第一次吃这个、嗯。哎。嗯。下边腿也有肉啊嗯嗯。嗯。嗯。哦。长手了。 嗯，没事。怎么这么不小心？来，吃这个吧。拿着。我怎么觉得这个铁王八今天特别温柔呢？铁王八，啊？啊？我说你手机通讯录里的铁王八什么时候给我开了？现现在，现在，立刻，马上。 下次随时抽查，一定一定。